锵锵三人行，哎，今天这个我这两边红男绿女的啊，哎，不是绿的吧？啊，你是金的，哎，对，我是金的，所以咱们得跟大家特别介绍一下，还是第一次来到咱们节目的这位女嘉宾啊，她是这个看着像娱乐界的，实际上是学术界的，哎，什么意思？而且唐牙就在我们那个我们监制介绍，在咱们那个大讲堂讲股票讲的深入浅出，是，大家很欢迎。哎，咱们这个我一查，我说哎，赶快查一下资料。我一百度，你都不知道，我一百度你的名字哈。嗯，不是，没有什么娱乐的新闻。不是，我一百度你的名字，跳出来的第一个问题是唐牙的老公是谁？我一看下边的回答是什么？说哎，无数个男的都想说我。哎，又说是什么校花啊？哎、又什么、那个？我说现在这网上你查个学者，怎么蹦出来的都是这种问题呢？你在学校有什么情况吗？哎，我结了婚了哈。首先声明，这个节目这一集能剪掉，这段能剪掉吗？没事，我就是在百度上出来的就是这问题啊。没事啊、哦。对，我这是夸你。哎呀，好，我明白。这是明白。而且我才知道，这是我们武大的。武大当年的校花、是不是？没有没有，绝对不是校花。百度上说的，你不信自己查查去。绝对没有。唐老师跟你是同期的吗？我有。对，别人那么资深吗？对，因为时候就说出来了。因为要是跟你同期的话，你不可能不知道你们学校有什么校花。那可能是我以你的眼光眼力。对，但是人家这个我都查了你的材料了。嗯。美国麦吉尔大学金融。加拿大麦吉尔，加拿大，对不起，魁北克，对，而且还有一个，那个咱们都去过加拿大那个大学，就那个 UBC， 我 UBC 的硕士，对，麦吉尔博士，那个博士是在麦吉尔，麦吉尔应该是讲法语的，对，现在在光华管理学院，对，对吧？人家是博导了，教书糊口。哎，上次啊，听了你这个大讲堂啊，好多人都想请你讲讲现在中国的这个金融形势。我首先，因为我不懂啊，我怎么首先感觉到的是公安部副部长已经关注这个事儿了。就是好多7月9号开始了，对呀、啊，早就关注了，对，早就关注了。今年以来说已经8个高级官员落马，哎，有副主席，副主席，对，助理主席，助理主席，然后还有他现在是公开的是5个，然后还有3个是没有公开，然后中间呢，啊，你看所有的证券业现在都是风声鹤唳的，对，然后你看那个，我想想算一下哈。有冯一伦呐、啊，就是各大券商的总裁都现在有的进去了、有的是退休了。中信是最明显的嘛，8个职位里边1个退休，然后6个现在在协助调查。但是咱们不能乱讲啊，现在人家协助调查这事儿是就还没有盖棺定论嘛，可能也无事就没事了。一般是这么说的，他们说48小时之内协助完了以后还没出来的，那就。多少是有点事儿了，多少是有点事儿了。他现在是这样子啊，他就是从7月9号嘛，当时孟庆峰就是副部长就带队进去开始查这个证券犯罪开始嘛，然后到现在是那个傅政华在查。这傅政华呢是今年连跳了3级，反正现在是排名第2的这么一个副部长，就所以就是可以证明对这个事儿的经济犯罪的这个关注度。但是这个你就给我讲讲，我看到这么一个一眼，就是说，好像说他们犯什么事儿啊？比如说，在这个股市这个叫什么救市的时候，就是对，把这个这证监会这个副主席涉嫌了啊，但是涉嫌就是把这个巨额的资金怎么弄到香港，还什么做空，我听不懂，你给我解释解释。但是当时有几个比较著名的名词，一个叫恶意做空，对吧？一个叫恶意做空。但这个对不起，我最好奇就想知道这一点，嗯，因为我从来以前没听过什么叫恶意做空。对，因为比如说我在香港，我们平常我们在香港看新闻也都觉得有点古怪，难道做空有分善意做空或恶意？对啊，当时还有他们说叫裸空，听了这词吧？我听过裸空，裸坑。对，然后他们说裸空呢，就是因为实际上是这样嘛，你做股指那个期货的时候呢，你如果你是不用买入现货，你不用买入现货，所以人家就把说这个你没有现货，本来买。做股指期货的时候，你是对冲风险，你应该有现货，然后用股指期货来对冲风险。但如果你没有买这个现货，然后就光做空股指的话，那就叫裸空。但是这个
在经济学理解上这个没啥哈，就是这个没啥裸空，所以他们后来就开玩笑嘛，说现在最怕的就是什么，真是裸空，就是脱光了衣服，然后在电脑跟前那个下单，那就叫做就叫裸空，叫裸空，叫裸空，哎，对。恶意做空是什么？其实这个，我觉得这个词吧，就严格的说就没有这么一个词语，但是呢，我觉得到最后你没有看，他们不会因为恶意做空，这都是媒体这么就杜撰出来的词语，到最后他们都是因为涉嫌内幕交易，泄露内幕信息。哦，泄露内幕信息，那真的是犯罪。这个是他主要，你看就是当时那个最时尚的那个徐翔。嗯，哎，我正想问你徐翔呢。徐翔有个外号叫什么？总舵主什么的。总舵主，对，宁波敢死队啊。宁波涨停板敢死队。对对对对对对对。这个概念给我解释一下。他是这样子的，他们呢主要就是当徐翔呢，他是属于这种街头这种出生的人，做法的就在股市上做法比较彪悍，所以呢他就比如聚集一波资金以后呢，然后呢就拉涨一只股票，然后呢再砸一只股票，就是拉上拉下拉上拉下，你金额足够就完全容易控制嘛。这个其实跟咱们国家这个制度设计上其实是有点问题的。就举个例子吧，就是咱们比较，就是我们国家有一个规定，就是比如说一个券商哈，或者说一个机构，你不能在一个股票上的那个持有量呢不能超过10%。嗯，这听上去很好啊，因为你持有的太多，你就容易操纵啊，是吧？对对对，你有人容易操纵。但是咱们这个呢，咱们不是以总股本，咱们是以总股本计算的。总股本就是你整个的 sales 嘛，但是呢，实际上我们知道，咱们中间有一部分是可以流通的，一部分是不能流通的嘛。好，而且呢，咱们中国的特别的现象就是流通的这一部分呢比例少。所以你看，我就举个例子，假设你总股本是100，对，然后呢，你举个特别极端的，然后可以流通的只有10，那么你如果你的占有的股份是持股比例是10%的话。那就意味着什么？你就100%的把流通股全都控制住了呀。所以你不要多少钱，你就能控制，然后再控制一只小盘股。所以你就看到，你要弄几个人。现在前一阵子不是那么多私募什么的，你弄几个人搞几十亿资金，然后要操纵几只股票，还是你说他们这个操纵啊？他这个拉涨拉停哈，最后他赚的这个钱是不是就是散户的钱？这个话呢不好怎么说，可能也赚了机构的钱，也有可能的。反正那里面的钱谁都有嘛，就是赚在股市上的钱嘛。但是就是反正谁在高位当接盘侠，就是赚的是接盘侠的钱，是哦，是吧？就这个意思。对，那还有最近听说这个还有个自杀了的。不止一个了，是吧？陈虹桥最著名的，就我知道你说的是那个国信证券的，对，还是咱们北大的呢？对啊，哎，你们北大怎么回事啊？没关系、啊，对对。就是他到底什么原因自杀呀、啊？就是官方原因是说，严重的抑郁症。我觉得可能就背后就不知道的，但是这个人好像在业内其实口碑挺好的，就是口碑挺好的。但是呢，反正在他自杀之前呢，是被约谈过，因为就很多券商不是都最近都是在救市过程中间，之后说是在中间有一些不法行为还是怎么不规范的行为吧，就是被约谈了，反正他也被约谈了，中间到底有什么联系我们也不知道。但是第一呢，这个人应该是口碑挺好的，然后呢确实呢也比较焦虑吧。这哎呦，这年头你看精神病院都上市了，就是证明大伙儿精神状态都不是特好。是你要约谈我一下，我也抑郁症了，那玩意儿那是对，喝个咖啡是吧，在香港。但是我有时候挺难理解这种哈、啊、你比如说哎，陈冠希人都东山再起了，你说这个哎，陈冠希东山再起了吗？对啊，冠希老师，冠希老师写三级纪录片，对，最近又当红了，哎，就不是，我是说受到多大的打击，人家还能够再来过，没错。你说为什么像这些人，他们就非要死不可，一定有不得不死的理由吗？这里边吧，我觉得有两种类型，一个是这种人的性格，我觉得不太一样。反正我觉得，要是反而有那种中国士大夫情节的人，我觉得反而更容易死，以死明志吗？
宁为玉碎不为瓦全嘛，这是一种可能性哈，这是中人的这种天性中间。还有一种当然就是当时我小时候的时候，我们湖南发生过那种一些案件哈，就是也是抓人嘛，然后就是有的就反正当时我同学的父亲也有的就纵身一跳然后就维护了一大也有这种，对对对对，但是就是我个人感觉一般死者为大，就是一入土为安这种，对，尘归尘土归土，是是是，咱们还是祝愿他这个一路走好，对对对对，我觉得是啊，这个而且在业内名声挺好的，现在嗨，有的那个校长撤了，学生们都说这是我们的好校长，这很难说啊，很难说，但是我就说啊，这个还有一点，听说文道也买股票，而且呢，这个咱们这个才女真是才女，我听我们这监制说呢，说她是这个少有的经济学家当中买股票还能赚钱的。对，这个挺少见。我们这儿来好多经济学家，我跟你讲，经济学家这样上来给你分析经济大事，头头是道，然后你问到他们自己投资呢，不一定都好。是，真的是。首先哈，我声明一下，首先声明一下哈。我不是经济学家哈，我就是读了一点叫做以学金融学为业，然后以贩卖金融学为生计的这么一个人。哎呀，我们北大不是周其仁老师大家都熟是吧，周其仁老师就是他也不是经济学家，他老是说你们经济学家。我不是经济学家啊，首先我赚了钱是真的。你有什么跟广大股民介绍一下？别你的心得，这不能，我跟你说，就是教金融教经济的第一条的原则就是，怎么能这样？千万别推荐股票哈，而且没有心得。但是我觉得是，说一下你是怎么选择股票的。好，这个可以聊一聊。对，等一下，我先去个广告再聊。这个好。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快告诉我们是哪个股票。哎呦，这不能说。你是怎么选择股票？其实这样子，我觉得就是小而美。怎么讲？我钱少啊，所以才能挣钱呢。你看我一般我的原则就是，首先我们工资低哈，这是当老师的工资低嘛，工资低呢，你北大教授还哭穷，这是必须的。这个你如果在社会上某个职位和学历行业来讲，真不叫，这肯定是你要发财，肯定不能当，不能，这肯定是为了理想主义，可能为了情怀啊，这一点要声明。得了吧，你们那儿好几个教授都发财了，我都知道。哎，你告诉我谁啊？先说说你的。哎，我这样子，首先呢，就是积蓄不是很多嘛，积蓄不是很多，你把它放到，我是觉得你做金融的，你总得到市场上看看。但是呢，这种心态底下，你就心里就很放松啊。这点钱说白了，亏光了拉倒，无所谓，心里就没什么压力。所以呢，我就第一呢，我一般的就看看大事判断，比如今年就是说逃过了，当时我逃过股灾那一劫。逃股灾那一劫，当时的情况就是什么呢，就是实际上看着它疯涨的时候，心里就有点不安了以后呢，然后呢就去做点研究。就把那杠杆的线一拉出来一看，哎呦，那杠杆往上这那个股指也往上走，然后就发现这个杠杆啊，当时杠杆市场的杠杆率和这个股指走向是那个叫什么相关率达到0.9几，我一看这完蛋了，要是这个杠杆一塌的话，那可能这个事儿就会出事儿。他讲的杠杆是不是杠杆啊？哎呦，我是你们的专业术语是杠杆是吗？对 ，leverage， 对对，杠杆嘛，对杠杆，对 leverage。我湖南人，哦，湖南杠杆，我喜欢杠杆，然后杠上开花，杠杆怎么着？好，然后呢，那我一想，后来就不是6月12号就开始查配资嘛，我就想着这事儿肯定要糟，你真这个杠杆一下来的话，股市肯定要崩塌，而且在咱们经济学里边，这就不说了，反正是就什么有一个流动性螺旋，就是什么那种股指那种价格下跌和流动性形成一个互相互动的这么一个负反馈，然后就会要，然后就赶快就说这不行，肯定要迅速的走掉，所以这就是对大事呢，就是从这一点上看，知识还有一点，还有点。但是你说像咱们这个普通的这个股民呢，你认为他需要懂得这个什么螺旋、杠杆这些吗？
他有没办法大部分人懂啊，你不能懂啊，你这是我都去了多少年，很难懂啊，对，没，那对，不懂怎么玩啊？这其实就是你看，就所以咱们中国老百姓其实挺可怜的。我有时候老是想着这个事儿，嗯，中国是散户最多的这种全球对吧？就是大概就是散户能占到，我们当时数据没更新啊，2012年的时候占到70%-80%吧，就是都是很夸张的，太夸张了啊！你觉得是为什么？我觉得是我们散户这么多，其实表示所有介于个体散户跟市场之间的这个中介，嗯，这一块有很大的空洞在这。你那我的意思就是文道兄的意思就是说机构没有发展起来是吧？没错。这个但是实际上这个有点道理哈，在05年之前这话是肯定能说的，但是05年之后呢，咱们整个基金业其实是发展起来了的。但是不是大家不信任？对，没有信任。 对，就是我那天一直在说，他们说中国金融市场根源到底就是这种病症到底在哪里啊？大家都说有病，那病症在哪里？就是还是一个信用市场嘛，金融市场归根结底是个借贷关系，对不对？是，就是信用市场，但是你没信用，你缺乏信用，所以这就是一个没错。嗯，对。但是你说老百姓，你说怎么办呢？你不投股市，你怎么着？有个方法啊。大家都说这几年，比如说楼市、股市，好像都很不稳定。嗯、我今年听过人跟我介绍一个很有意思的投资方法，也算是一种价值投资。嗯。他说呢，你如果回看过去历史，你如果从1995年开始，你赌球，每逢中国国家队出去打国际赛，嗯，赌法很简单，拿1000块赌他输，嗯，到现在你赚了400多万，这价值投资法，价值投资法，而且相非常稳健，嗯，所以大家，我很多朋友说，现在从今开始，我们坚决支持中国国家队，对，很看好。对，哎，其实啊，你要说啊，这玩意儿是可以做一个期货，就金融创新就是这样子的，你是完全可以做一个，啊、这可以做，这个足球可以做期货吗？你当然做个期货，现在咱们天气不也能做期货呀？那不是赌博了吗？那不是赌场了吗？这个其实你说股市跟赌博，除了像文道兄这样的，他是价值。他刚才跟我聊的时候，他说他就是看一个买一只股票，还要先看看人家的这个叫什么、啊、那个年报哈，对吧？要判断，然后判断这个未来是医疗行业好，他就买，这是价值投资。对对对。但大部分投资者，你看不是这样的，是吧？就是看着它涨，嗯，咱买就赌它涨，然后要是有人打个电话，哎，某某某，你明天那个有什么消息？然后明天这只股票后天会要翻一倍，对对对，对吧？我就是这样的，那这赌博吗？那你们俩、啊，你看你们俩这就是我怎么是赌博？我是情报部的，这靠情报赌博吗？这就是、哎、我都是有这个什么呢？内幕消息，内幕消息、啊、是吧？哦，其实这样，情报部门呢，安全部门通常也分两主任的，嗯，一主任就像您这种特别辛苦，像007一样到前线工作探取情报，还有一种呢是坐在后面分析各国状况，比如说拿他什么数据啊，拿他什么来慢慢分析，这两大类。哎，不，他这样的不能做00，他007那虚构的，他们说一般的真正的那种做经济情报工作人员要长得不行了。要长相不行的、哦、要在人群中一眼看过去就是说就消失了，特别不显眼的，像您这样的不行。对对对，那只能文道去了。对，那只能派我去了。还不行，我光头得改一改。去广告，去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热爱非理性、哎、我刚才都说了，你今天这个穿的这也像是娱乐界的哈、嗯、我不由得问问你啊，现在我们这个娱乐界都很关心呐、啊、嗯，这好像这些个大明星嗯都挺会玩股票的、嗯、啊，这赵薇啊，这不叫人那不叫玩股票。哎，你觉得赵薇人叫玩投资？对，你觉得赵薇这方面的技巧怎么样？不，这不能，我不能判断，但是反正发了财了不能判断，发了，对，发了你只能看结果，但是它过程怎么样咱们也不太知道。但是人权啊，他们我是知道，人家不是做天使投资吗？对对对，做天使投资，这不就是现在这种跟着这个创业潮啊，创业热啊，然后你就募一笔钱，你也能做啊。是吗？哎，你们都能做啊，这什么不能做 ？IP 投资嘛。对对，就是，然后你比如就是你们俩，有钱人，然后募一笔钱，然后再说让你这长得这么帅的，然后振臂一呼，然后弄一大笔钱进来，然后就组成了一个基金，一个私募基金，对不对？私募基金呢，然后你在这儿，你要再打个广告，说，哎呦，小先生们都过来啊，然后这个那些好的项目啊，就是比如说这种现在流行的产业啊，什么，比如。
做，你就可以做这种新媒体的这种啊，对啊，你看好啊，这个不错。现在呢，现在估值肯定很低啊，它现在还在起步阶段。嗯，然后你就用原始的价格，你就买它一部分股权啊，比如说，然后用你的个人魅力，然后买它一部分股权，然后呢，然后再通过一些运作啊，资本运作啊，然后把好把它弄上新三板，再把它弄上市啊，然后你不就一就是。小鸡蛋就不就孵成了母鸡吗？这不就是投就是投资吗？对，投资吗？哦，有这么容易吗？前阵子还挺多的，可是问题是这个事儿呢，就我始终觉得，我不太相信。嗯，就没错，你短期内也许会出一批，但是挺泡沫的，挺泡沫。因为比如说我遇过不少，比如说说真的，就汤老师也说很对，最近行内的确有很多这种事儿，比如说召集一批主持人。尤其写书的人招过来，写书的人很重要。比如说你写小说，写什么东西，这个东西他说这是个 IP， 是智慧产权，买了下来之后呢，他说我将来呢能开发，开发怎么样？一本小说能拍电视剧，能拍电影，能拍广播剧，能够做游戏，能够做动漫，怎么样？怎么样？说的非常好听。那我如果找到100个作家，那就是100部这样的东西，你懂吧？这里头当然还有一批有名的，然后当然都会去写，找几个主持人怎么样？那你就估计这些人大概值多少钱，但这个估值呢是一个有时候是可以有很多技巧很空洞的东西，非常空洞，然后吹的就哇原来值个十几二十亿钱进来，然后告诉大家前景相当美好，但事实上最重要的是整个东西的模式背后的假设是你这本书你要能拍成像哈利波特那样，那我就狂赚了。嗯，你要能像《鬼吹灯》《盗墓笔记》或者是《琅琊榜》，那就行了。但是问题是，有多少可以做到？对呀、啊，这是出来的概率实在太小了。你就知道我就觉得这个词儿之热呀、我觉得就这两个月以来，我就耳朵里听见这个 IP 这个密度啊，我听着就跟放屁一样了。你知道吗？就是谁可以 IP， 就我跟你讲，这个就像那句名言。当街上擦鞋的鞋童都跟你讲 IP 的时候，你就知道这东西要完。可是问题是我到今天也不知道它是什么意思，我也不好意思问，我怕人家觉得你怎么这么无知。哦，哎，一般咱们都这样吗？我现在在中国聊天都能到我聊一些我并不懂的词儿。哦，真的？我也频频点头。比如说呢？我比如说，我说现在你做不成 IP， 咱们就什么都别聊。他们都觉得我很有学问。别说，别说。其实都 IP 是什么？对，我到今天也不太清楚。你说什么叫 IP？ 我也不懂。啊、我真不懂，你看我他刚才说那个，他说估值我懂，那 IP 我真不懂。就是智慧产权嘛，比如说 intellectual property 嘛，智慧产权。那智慧产权什么东西？它相当空洞。现在都明白什么东西可以有智慧产权啊？他只是说，比如说你这个人，你做节目。这做节目都是靠你了，文涛这儿。嗯，那你这个节目能够带来多少年来带来多少的收益，对对对，那么就看得到你的 IP 值多少。这个 IP 就是你的智慧产权嘛，你开发一个节目出来嘛，还是 CP 值吧？现在我倒知道个 CP 值，比如说咱俩就讲 CP 值。CP 我真不懂、啊。你广告管理学院不研究这个吧？不行。CP 值你知道吗、你好比胡歌和霍建华、这俩都在看 CP 值。我跟文道。哦，就是哦，这个明白明白。你不是你从 IP 到 CP， 我这个你们这个风格转换太快。咱还是问你点专业问题啊。再有一个问题我不明白的。嗯。我在你的这个文章里也看到过，我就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国这个股市啊，很多亏损的公司股价。到好到涨，盈利的到跌呢？是这样哈，盈利的就是从整体上，这个是被大家夸大了。首先呢，你们要从一个比较长的九十年代开始到现在呢，整体来讲，盈利的公司呢，股价还是涨的，还是好的，还是好的。但是呢，有一些成渣泛起的，就是坏的呢，就是被像徐翔这种人啊炒作的呀，就炒作的。而且呢，我觉得这个事儿的归根结底是根源在哪儿呢？叫壳价值。就是都听到壳价值，老是买壳啊，对吧？并购重组啊，就是因为咱们这个国家的一直不是最开始的时候 IPO， 因为融资难嘛，大家都想融资，对不对？那么僧多粥少，这就是 IPO 这些东西不就是粥吗？粥少以后呢，你就不就有了价值吗？就是你只要有个上市，原来都是配额制啊什么的审批啊，然后这就第一呢，你看配额制的情况底下，这个。
这个东西本身就值钱了，有，然后在审批制底下呢，你就有了权利寻租的机会啊，要不然为什么发生委的这个被逮起来了吗？也不就是权利寻租吗？所以就还是说你这个市场没有完全的发展起来，市场没有完全的放开有壳价值，所以呢，你有壳价值的话，就是你哪怕一次你们老是听说。ST 股票吧，就是那种很烂的那种股票，ST 股票就被炒作啊，然后又重新注入资产啊，进行资产重组，然后又再炒一波起来的。其实我觉得就归根结底呢，还是一个僧多粥少造成了这么一个市场的，然后管控比较严，highly regulated， 然后就导致有一个权力寻租这些。那么你就说，咱们这个中国，你说是全世界散户最大的一个最大一个股市啊，真是这里边我觉得就有中国老百姓的一种理财的这个焦虑，对吧？就说这个，我自己就有这个问题啊，你要不钱放哪儿呢？但是钱放股票这个怎么样？至少咱不讲投机能暴富，咱就是能比银行存款好，这有办法吗？我觉得还是有办法吧。实际上你如果就是你要是从90年代开始买指数的话，肯定比银行存款肯定好。银行存款价是多少啊？那个定期大概我没去看哈，2点几吧，一年期的大概就2点几了。然后现在通货膨胀率是1点几是吧？嗯，你扣掉以后就等于基本是零的。要是你万一通货膨胀再起来一点点，你就而且以后还有。这个是100%哈，就这个是这个预测我敢做，一般不敢做预测。利率肯定还要下行，就是全球是进入这么一个极低利率时代。对对对对，哦，所以确实您说的很对，就是中国老百姓真是特别的焦虑。银行放又没放不了，对吧？然后你前10年你要聪明呢，买房子还行是吧？那个我说现在买房子是不是也好啊？买房子。还是那句话，这个以下的内容不能做投资决策啊，风险自担。再不说以下内容没了，快说。好，就是实际上就是，房地产是现在北上广的房子，我觉得还能买，二线。